大家好，欢迎观看720云官方系统全景摄影课程第5节课感光度。本节从以下4个方面来进行讲解。首先介绍什么是感光度。在胶片时代， ISO 感光度是衡量传统相机所用胶片感光速度标准的国际统一指标。感光度是由所购买的胶片决定的，数值是固定的，是胶片本身的一种属性。在购买胶卷时，包装上都会标识 ISO 100、ISO 200、ISO 400这样的字样。感光度反映了胶片感光时的速度，也可以理解为对光的敏感程度。数码相机虽然是通过感光器件 CCD 或 CMOS 感应入射光线的强弱，不过为了与传统相机所使用胶片统一计量单位，引入了 ISO 感光度的概念，因此数码相机的 ISO 感光度同样反映了其感光的速度。并且在数码时代，电子化的传感器的感光度可以在一定范围内自由设置，这就比当初胶片时代方便了许多。感光度的等级是倍数关系，如 ISO 100、ISO 200、400、800、1600等等，相邻 ISO 之间的感光度相差1倍，数字越大，感光度越高。以目前的数码技术，我们称 ISO 800以下为低感光度， ISO 800至6400属于中感光度， ISO 6400以上是高感光度。那究竟感光度有什么影响和作用呢？第一，提升 ISO 可以提升画面的感光度。ISO 数字越大，代表对光线越敏感。大家看这张图，在光圈快门保持不变的情况下，提升 ISO 可以提升画面的曝光度。第二，高感光度会带来噪点问题。什么是噪点？噪点有时也称为噪声，主要是因为电子图像传感器接触光线并转化成电信号输出过程中所产生的一个个细微的颗粒，而这些颗粒是被摄物体所没有的，通常是因为电子干扰产生。感光度提高以后，画面噪点增加，产生的噪点和杂色并不是平均线性的增加。通常来说，400、800和1600是3个转折点。大家可以看这张图，当感光度在400以下的时候，画面非常纯净，而感光度提升到400以上，噪点和杂色就会增加1倍。如果进一步提升到1600，画面噪点和杂色就会更加明显。6400以上拍摄的照片基本不具备使用功能。当然，现在科技越来越发达，对于新近发布的一些高端相机，在6400以上的情况下，依然会有很强的影像表现力。那如何能够避免噪点呢？有2种情况会产生噪点，通常是使用了高感光度来拍摄。在日常的拍摄中，几乎绝大多数噪点都是因为使用了高感光度而造成的。另外一种情况就是长时间曝光，数码相机使用电子传感器代替传统胶片成像，因此在长时间曝光下，电子传感器会发热，而热量的提升会导致传感器的感光性能，从而在画面上形成噪点。所以有意识的规避这2点，能够有效的减少噪点。好，总结一下，感光度用 ISO 表示，数字越小，感光度越低，反之越高。感光度低拍的画面清晰，感光度高拍的画面有很多噪点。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个重要的知识点，曝光3要素的关系。到目前为止，曝光3要素，光圈、快门、感光度已经全部讲解完毕。3者共同决定了一张照片的曝光，也被称为三角关系。为了达到正常曝光，我们就要相应的调节3者的参数，此消就得彼长。之前的课程已经说过了，光圈的数值为 f1.0、f1.4、f2.0、f2.8 等等，光圈值每增加根号2倍，光圈就缩小1级或者1档。快门数值为1、1/2、1/4、1/8等，相邻2级快门速度的曝光量相差1倍，我们常说相差1级。那3者有什么关系呢？假设感光度每增加1倍，例如从 ISO 100增加到 ISO 200，感光元件对光线的敏感程度会增加1倍。这时为了正确曝光，可以提高1级快门速度，或者是把光圈缩小1档。当然在实际操作中不用计算和强行记忆，实时查看测光标尺即可准确曝光。那3者设定的依据是什么呢？请看这张图。曝光三角除了影响曝光外，同时还会带来3个重要的影响。光圈影响景深以及镜头锐度，快门影响捕捉速度，
ISO 影响感光，高感带来噪点。具体三者要满足哪个值，特殊环境牺牲哪个值，就要看具体拍摄情况了。在之前的课程中也给大家介绍了不同场景使用的数值，剩下的只有自己拿着相机把这三者组合起来尝试了，因为不同场景、不同设备数值也不同。对于全景摄影来说，我们应该如何设置 ISO 呢？一般情况下，我们建议在室外或者光线充足的情况下，尽量使用低感光度，用来保证更高的画质和细节表现力。可以把 ISO 控制在100至200内，在室内可以相应的提高 ISO， 比如说200到400。以上说的只是一般情况，如果遇到特殊情况，比如说比较暗的会场中人头攒动，那就先考虑快门速度，设定好较大的光圈以后，发现海暗的时候，这时只能牺牲感光度了，毕竟有轻微噪点和拖影来比，还是噪点后期好处理些。所以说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多拍多练就知道了，不要拘泥于具体的数值。好了，以上就是本节课的内容，谢谢大家的观看。